我在睡会儿嘛，快走开！我要睡觉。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干嘛呢？啊？好吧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起来了，啊，起来了。洛洛，孩子爸爸来了，让他看看小宝贝儿嘛，就看一眼嘛，行不行？你看，你把孩子爸爸吓得哟。这小宝贝儿们奶吃的多香，我吃口呗，就一口嘛，哎呀，小气。好吧，那我起着。看奶奶陪着洛洛带娃，好开心。洛洛，让我也摸一下呗。摸一下嘛。姥姥辛苦了，你看今天吃一只大筋。慢一点，整只筋都是你的。姥姥不怕，奶奶陪着你。你趴着吧，我给你按一下，你舒服一点啊。给你按一按，姥姥，你看他们乖不乖？你父亲呢？你都快当妈妈了，那好嘛，给你亲一个。给你亲一个，给你按一下肚子。哎，给你按。哎呀，你咋会想吃啊？你不是也要当妈妈了吗？宝宝给你亲一个，你好下去了。胖子啊，你进去干啥呢？我咋知道？你摸一下宝宝们嘛。过来，过几天奶奶搬过来，好，你们一起住。来，新年快乐，谢谢。新年快乐，谢谢。新年快乐，谢谢。好，再给你一个。啊，收住了。哎呀，还要咬啊！那么，还要再给你一个。好，好，没得了。罗罗又在手撕了。走了，快走了。嗯，你要走了。快点！手刺狗，躲嘛！假装看不见狗子。洛洛，在哪儿呢？快点出来了！我给你买东西来了。快点，快点出来！我给你买东西来了。你在哪儿呢？洛洛，快出来呀！吃鸡腿啊！你在。
在哪儿呀？快点出来呀！你怎么回事？吃东西都找不见你，你怎么回事呀？啊？人呢？快点出来！我出来！去哪儿呀？你不出来，我走了！你在哪儿呀？你这么好吃，我才不想喜欢你。你看你这个眼睛都吃肿了，以后不许偷吃了。好吗？我把它放下去，喜欢你啊！以后不许偷吃了，听到没有？啊！你就在这里。我过几天再来看你。洛洛，快把弟弟拉起来了，快来，好了，快起来了。Could you find a way to let me down slowly? A little sympathy, I hope you can show me. If you wanna go, then I'll be so lonely. If you leave him, baby, let. 你是不是欺负了弟弟的？啊，弟弟，给你，好。团伙作案。快，再来一个，快点，好。诺诺，这里，西西那里，吃西西手上的。所以，我给你拿鸡过来了。好的，没问题，给你一个大鸡腿。好，给你。小心一点，不要把你的牙齿弄掉了，不要吃了骨头。洛，你看谁来了？洛，你看我给你提鸡过来了。很高兴啊，吃鸡腿，等一下我拿到。两个大鸡腿给你吃，好了，我去宰鸡腿给你吃。你咋这么乖呢？哦，在这里面，不会乱扔的啊。没吃的啦，没有的啊。洛洛，我们走了哟。洛洛，不要慌，你还有这么东西没有拿。都是些啥呀？准备两个大鸡腿，好了，听话。哎呀！我给你拿洛洛呀，带完了。外面下雨，出去干嘛？待不了几天，你就要去城里面了，还不听话？平淡淡简单的幸福不会再有过度。你怎么还不起来？我再睡一会儿嘛。你信不信我让保姆给你铐起来？
才能吃？这次出门要听话，要把你老爸看住，不让他喝太多的酒。好吧，好吧，好了，抱一下，抱一下，好，好乖，好抱一下。你丧心病狂！你以为你这样就会得到我？你妄想啊！我告诉你啊，全县的人都知道你是我的老婆，我是真金白银，依照规矩三书六礼娶你过门的。我的水没吃，你想得美呀！一个人。没钱怎么吃鸡腿？这么好吃，怎么不把你卖掉？洛洛，我怎么只有一只钱了呢？那你帮爸比拿一下。哎，真乖，拿过来。好棒呀，小洛洛。洛洛，去帮我把鞋子也拿过来一下。小可爱，马上过年了啊，我们提前给大家拜个年啊，来，起来鞠个躬，鞠一个，哎呦，真乖，好嘞，坐好了。看见这个视频的小宝贝们，旺不旺？重要的事情我们说三遍啊，旺不旺？真棒，坐好了。洛洛呀，麻烦你点事儿好不好？奶奶不在家，赶紧把我烟拿过来一下。快来快来快来，拿过来。哎呦，以防万一把门也关了。这是啥味道呀？咋这么臭呢？自己写。我才不写，我都没时间，自己写。还有一个多月才过年，你拿钱干啥呀？你只知道好吃。好吧，给你吃一个。快递单，快递单，哎呀，我吹，我咋很多？你几没有钱？还有女婿没多大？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？洛洛，快过年了，没钱咋办呢？咋不卖你呢？你的静静呢？洛洛啊，弟弟不听话，打他行不行？你去把他护着嘛，你赶紧把他护着嘛。一个人。
要吃蒜子啊？你都不让我杀鸡，哪来鸡腿吃？哪来钱呢？你要打孩子睡觉啦？下去打扫卫生。不哭，给姥姥，给姥姥啊，给姥姥，给姥姥。哦，好好，再给啊，给个大的，好，给姥姥哈。好，给，好，给。好香，不要把骨头吃到了。你是不是欺负了弟弟的？都哭了。好了，不哭，好，给洛洛吃，给，这不是给你吃的，这有辣椒，有盐，有香料，不能吃。妈妈，那是什么动物？那是废物宝宝，你不是真诚人，海绵宝宝，大梅花，我都是常人了。其实我知道自己是个天才，特长是发呆。这天实在太冷了啊，一点都不想下床。洛洛，去把门给我关一下，准备睡觉了，把灯也关了，把灯关了。这在烤火吗？啊，舒不舒服啊？你俩还看着干啥？走了噻。奶奶手上就最后一块肉干了啊，你两个谁吃？互相谦让啊。好了，给你们俩都吃，开心。你不是服了呀？
那个爪爪，让黄瓜你吃呗。不是，颜色都和你不一样。小亮，自己上去。我和你飞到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种下满满的花园，我和你分享暖暖的光线，再靠近一点，再靠近一点，我和你就像蓝蓝的天边，我和你就像满满的花园，我和你分享暖。干嘛呀？你不要慌嘛，菜还没来的。好好好，给他吃，给他吃。人家高兴，出去上个厕所，赶紧就来护着了，快点出来了，又不是你的娃，快点出来，快点，快点，你治我也不行，出来了，我去把娃捉了，我去把娃捉了啊！咦，嘿嘿，好了好，这小孩太胖了，把他拿来炖了，干嘛呀？下去。我瞪他瞪谁呀、啊？我才不瞪可爱耶！干嘛呢？你让妹妹给你带一下嘛。那你求一下你妹妹，求一下就给你带了啊！求你。这一家八口啊，可算团聚了。小可爱，当爸比了哟，开心的哟。快看看你的宝宝啊，看一下。想带宝宝啦？让你妹妹给你带一下吧。那你求一下你妹妹。你说求求你了，说一个嘛，求求你了。人家高兴，出去上个厕所，赶紧就来把娃护着了。出来了，快点！又不是你的娃。哎呦，这兄弟哟啊！快点出来了，快点啦！鱼汤炖好了。终于生了，终于生了啊！
第一个是妹妹，哎呦好乖，好憨呐、啊。还在守着你妹妹呢，开心也来了，开心快进来了，干啥呢？看看看看，这都啥造型呢、啊？我咋知道呀？他啥时候生？你摸一下宝宝吗？那你求一下他，求一下高兴，他就是宝宝了。可把你急的哟啊！你急啥嘛？那你摸一下宝宝嘛。人家生的都不急，你急啥呢？到时间就生了嘛，瓜熟蒂落，快下去啦！给谁洗澡？哎呀，你管得宽呐！不想洗，要洗自己洗，下去。到时候帮着带娃哟，来嘛，摸一下，摸一下他，摸一下宝宝，轻一点，不要按住他了，轻一点。